在嘉义，一名20岁男子在路边车停放在路边，车壳零件散落一地，机车车身几乎全毁，驾驶自撞护栏，当场没了呼吸心跳。自撞道路右侧护栏而肇事。 20号下午1点多，嘉义中埔乡台三线，一名24岁男子骑着红牌重型机车沿着台三线北往南行驶，行经嘉义县中埔乡的阿婆湾，突然整辆车喷飞到对向车道，男子趴在双黄线，重击严重损毁，男子胸前大量失血，救护车获报赶到现场将男子紧急送医抢救，警消到场时已经没了呼吸心跳，抢救后仍然宣告不治。相关肇事原因由警方深入调查厘清中，呼吁。 驾驶朋友行经山区道路，应遵守道路标志标线速限行驶。20号上午9点半，台东卑南乡台九线43四公里处也发生另一起交通事故，一辆白色轿车和银色轿车发生相撞，两辆车车头几乎全毁，零件四散，车壳完全喷飞，银色轿车内驾驶及乘客共5人受伤，其中2人送医，白色轿车内3人受伤未送医。至于详细的肇事原因，则待警方后续调查厘清。 记者嘉义台东综合报道。最近你这一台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的生成机，放在家里面其实也都不占地方，而且呢3分钟可以生成4公升的水神，一瓶的电解液呢就可以生成200公升的水神。中天有独家的观众的好康，你可以上快点购。